接下来的话呢，我们一样就是先大概把这重点回顾一下啦。那一样会把影片放在论坛里面。OK， 那论坛的话，今天是哇，今天已经是第五次上课了哦。所以你前几次上课呢，假如有些地方不太清楚的话，大概再复习一下，尤其是那个这个 VBA 的部分啊，因为 VBA 我想对于同学来说哦，应该大部分同学呢对于程式都比较陌生的哦，所以有些地方你要。因为我有时候像上个礼拜最后讲到的部分呢，格式化 VBA 这个程式部分，那应该有一些同学哦，就是如果假设跟不太上的话，回去可以稍微把影片再看一下。OK 哦，就是第一季，那上个礼拜总共有10段影片，好，那尤其是最后一段应该是最困难的了啊。这一段程式码，如果假设你怕有些地方啊，程式。怕漏掉一些细节的话，你可以再到云端白板里面找到第三个单元，其实这边也有程式码哦。所以上个礼拜的相关程式码，包含那个一些相关的设定的画面啦，或者函数公式等等的这边其实都有相关的说明像上个礼拜的 dative 这边其实也有了然后其实最困难的应该是格式化的部分。那格式化，我们上个礼拜主要用两个方法，一个是设定格式化条件，不过设定格式化条件特别注意设定格式化条件呢，记得要选择是使用公式来决定格式化哪些储存格，然后呢，公式部分的话，记得礼拜六是这样子，等于weekday，明白吗？其实它这边有两个等号哦，而且这个设定格式化条件你一个字都不能打错了，所以你可以。我的习惯是把这个等号是，把它当就是想象成开头有点当后面的条件发为 true 的时候，所以其实啦，这个概念有点像写一个程式，把后面的结果 true 跟 false 返还回去，所以其实它这个概念有点像是前面其实是有一个东西去接它，把这个结果返还到前面的意思啦，那返还到前面，假设说。这个的结果为 true 的时候，为 true 就是，这个条件成立，比如等于7，那比就等于6嘛，那就设定一个格式，有没有？所以当什么情况会被格式化，就是当这个条件为 true 的时候哦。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这个地方呢，因为我们选的范围很大，从 A2 开始，一直到好像 L 的多少，L32 吧，那这个范围你只要告诉他开头的你不需要说 A2 冒号 L32 不用，你就是给他一个左上角起始的储存格就可以了这个地方可能要特别小心，上个礼拜的重点然后另外的话还有就是说设定格式化条件它跟那个格式不太一样，它不是说你用那个什么油漆桶啊，或者是用那个字形去设定的，所以如果你假设要把它拿掉的话一定要取消。格式化，OK，这个上个礼拜都有讲到，如果细节不太清楚，可能再看一下上个礼拜影片那所以呢，如果假设有同学就说，那老师，如果我今天我希望，不要是类似像设定格式化条件，而是用自己写，就是说用那个油漆桶跟那个字形，我可以把它清掉的话，那该怎么做当然在讲这个之前你们甚至可以把那个格式化有没有？其实像上面这个动作你也可以把它录制成句子啦，OK 不过录制成句子的时候你们可以自己思考，因为我们做那个设定格式化条件那几个动作，其实你都可以把它录制下来。但是跟各位讲一下你录制下来的程式码可能跟我放在云端上面的第12页长得不一样为什么不一样呢？因为你录制的时候其实它会给你很多你不需要的程式码。所以其实我放在第12页的这个地方的是，我把录制下来的句集做一个修改的动作，所以你可以自己录制下来，录一下。那里面其实我把它精简，所以精简下来之后程式其实只有4行，但我记得好像原来录下来至少超过10行吧，因为我看它录下来的东西其实还可以再精简。所以有的时候如果假设有些程式你不会写，有几个方法。第一个就是录制句集之后再修改，OK，这是一种方法，就是当你可能有些程式不会写，
那第二个方法就是说，你可能比较会写程式之后那你可以自己再去撰写 VBA。那所以上个礼拜最后呢，我们有讲到，就是如果你要自己写的话，那就是在哪里呢？也就用 VBA 做格式化，这个是自己写的，在第13页的地方，有没有？这一段程式啦，然后就总共就是这个是格式化，把礼拜六礼拜天做格式化。那如果你要清除的话呢，那就是还原，OK，好，那写的方法了，上个礼拜最后其实就是，这边就把它打开哦，记得哦，打开之后哦，这边一定要启用内容，因为里面如果有写 VBA 或录制去集的话，一定会跳这个，有没有？如果你没按哦，假设你没按，你按一下按钮它一定会出现这一个无法执行去集，那个去集其实就是一个 sub。那怎么办？特别是很简单，就是你按启用之后那你再按这个按钮，你会发现，它怎么还停用？看看，那可能是这个，我看看这个对应的程式这个程式应该是还没写。那这一段程式的话我把它打开一下，这一段程式，我看一下我上个礼拜写的好像就是写这个按钮了，那这个按钮还原的话，其实道理差不多，这个有写了，可是还原格式好像我没写到，所以我一样就是把那个 sub 把它加上去了，那个 sub 部分的程式基本上就在这里，OK，我把它先 Ctrl C 好了，然后直接把它贴到底下来，那一样这个字太小，工具选项还记得吧？撰写风格，把这个字稍微放大，看起来比较舒服。好，那所以上个礼拜讲到这一段，对不对那还原的话呢，你会发现其实我两种写法，一个写法是用 range，一个写法是用什么呢？用那个回圈的方式。所以如果你要还原你想说老师，那我要怎么把那个全部的格式给还原回来？我这边先增加一个这个，我先把这个注解先把它移掉。这个先不要这样写了这个先 delete。两个方法了我先用那个逐一逐一的。那如果说我想要把它恢复的话那怎么样恢复比较快？那一样的话我们一样给一个范围，这个范围其实就是做两件事，一件事情就是说呢，把它的底色把它的字的颜色呢变成黑色，因为它原来就黑色嘛，所以这段叙述其实就是把什么，把字的颜色变成 RGB，RGB 就是有没有红绿蓝嘛那如果全部都是零的话，那表示什么？全部都没有颜色，那没有颜色的话就是黑色的意思。OK，所以其实就是做两，一个就是把所有颜色通通变成黑的，那另外一个就是把所有的颜色通通变白，所以其实有点像这样啦，就是，如果你是土法炼钢的话，就是把它变成黑的，然后再把它变成这个什么白的，那其实意思就是什么，把它恢复的意思啦。你也想说，老师，那是不是说不需要因为其实这一段的叙述方法是每个都变成黑的，每个都变成白的。那有些地方本来就黑，本来就白那种，没关系啊，反正它就是还是做出来结果跟原来是一样的，所以没有改变。那会改变的就是说原来它不是怎么样，不是黑色的字，白色的底，它就会被改变。那因为呢，我给它的是一个范围，所以它会怎么样？它会先列第二列，所以它会先怎么跑？一个一个一个的把第二列全部都做完之后我先按 F8 好了。其实如果你要逐行跑，你当然如果直接按执行，它会全部跑完。可是如果说你不要让它一次全部跑完，你可以在侦错里面找到一个逐行。那什么叫逐行这边有显示 F8 嘛就是你按一下 F8，它会按一下，它就跑一行。那你这个时候其实可以去观察说，你现在的变数里面到底是产生什么样的数字？比如说 i 现在是2，然后 j 现在是多少？现在是一，所以其实是第几列的？第二列的第一栏，第二列的第一栏，那其实指的是这个。把它 底色改一下，所以这个已经本来就改了，所以它其实没变化。然后再来 j 它跳一次就变成，所以它换这个，有没有？一样是第二列的第二栏，然后换下一个。
然后这个再来第三栏，再来第四栏应该会比第四栏指的是这个了哈，所以你会发现呢，它会先把字变成蓝的，有没有？所以这啊变成那个黑的了哈，然后底色变成白的，有没有？你会发现它这个就被改了。那如果你要全部其他跑完的话，就把它全部跑完，有没有发现？它就全部就帮我把它恢复了，哦，我这地方哈，把它稍微再拉过来一点，点过来，OK。那一样哦，如果我要再让它格式化，就再点一下，OK，然后一样啦。当然，将来可以把它变成按钮，有没有？因为刚刚是一个 sub 还原格式，所以呢，我一样呢，在这边做一个还原格式的按钮，有没有就恢复了？但是各位有没有发现哦，还原格式哦，它有一个地方可能让人家觉得看起来怪怪的，哪个地方？就有同学说，老师你看它为什么好像感觉有点是 slow motion？有没有？就是按下它，它是嘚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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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虽然说它已经很快了，但是哦，其实它实际上哦，是一个的储存格，慢慢的做，把字的颜色变成黑的，把底色变成白的，哦，然后呢，就会有同学说，那这样是不是好像感觉速度会太慢了？尤其是哦，你将来如果说执行的范围更大的话，像我们这个地方只有12个月嘛，然后总共大概31个列嘛，OK。可是未来如果是3000、3000、3万个，那岂不是跑到宕机都还没跑完？所以跟各位讲一下哦，有个概念很重要哦。如果未来哦，你假如说呢，你这个范围里面哦，每一个储存格都做一样的事情的时候，如果都做一样的事情，而且哦，这个储存格全部都是接在一起的，也是连续的，那我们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范围。那如果是一个范围的话，那这个时候哦，你就要想到呢，把这一段程式哦，如果要让它再优化，跑得快一点的话，那你可以把上面的这一些程式哦删掉了。不过一般习惯会把它留下来，那一般留下来会是在前面加单引号。有没有单引号？可是哦，如果你每个地方都加单引号，有点慢。所以我教各位另外一个方法，你可以怎样把这一个范围选起来，然后在上面哈、哦、按右键，找到有一个叫编辑的工具列，哦，这个蛮好用的。按右键哦，会出现有一个工具列，那就是你在上面工具列按右键哦，它会出现编辑工具列，你就把它点一下，它、啊、可能它会浮在上面了，就有点像长这样，你把它丢到这边来哈、哦。然后它有一个还蛮好用的功能，就是使程式变为注解。也就是你选的这个范围哦，我通通都要变成注解的话，你就不用傻傻的一个的单引号，你就直接选好之后按一个使程式变为注解。有没有发现，它这个范围呢就通通帮你注解了。那如果你要恢复的话也很简单，你不用傻傻的把每一个单引号都拿掉，你可以怎么样，使注解还原为程式。哎，它就通通都一样啊，这个功能还蛮重要的，因为有的时候哦，假如我想要改写某一段程式，哦，那你就不用说就是改写的时候你把旧的程式删掉，那删掉，假设啦，我把它 delete 掉，可是之后我发现，哎，我好像刚刚写的比较好，我要忘了，我把它删掉，那就没有了，哦，所以一般习惯是怎么样，先把这个范围选起来，然后记得哦，这个可能按右键哦，这边有个编辑，这个编辑打勾了哈。然后把它移到这边，然后使程式变为注解，然后改成什么？改成用 range。那 range 呢，其实跟 sales 差别就是说，如果你是连续的范围的话，那范围给它一下叫 range。OK 哈、哦，就是那跟他讲开头就可以了。开头啊，记得双引号 A 哦，我的范围是从 A2 开始到多少呢？哦，我这个范围应该是从 A2 哦，然后到哪一个呢？L 的32哦，那我就知道这个范围了。L32冒号，那做什么事呢？一样做两件事。第一件事情就是字的颜色变成黑的，所以你直接把这个嘛，字的颜色变成黑的，把它放到这里来就可以了。哦，他就知道说，哦，字的颜色变黑的。另外的话呢，底色变成白的，那就这个一样，这个范围的底色变成白的，那就这一段。啊，把它复制过来就可以了。OK，有没有？那这个意思就是说，哈，
我就不用跑回，而且哦，它这个速度哈、哦、是上面的应该会快个100倍以上，为什么呢？因为它其实只有做一个动作，就是全部通通变成白色的字，黑色的字，白色的底。所以我们来试一下，我把它改成这样哦，你会发现哦，最大的差别哦。OK，我们来看一下哈、哦，这边把它改成 A 嘛，那你会看刚刚还原是会哒哒哒哒哒哒慢慢的哈、哦，那现在按一下，你会发现哦，它就几乎是完全不会 delay。不会像刚刚哒哒哒哒哒慢慢跑哦，因为现在这个范围其实还不够大。如果未来哦，你会假如说你那个范围像之前也有同学那个范围非常大哇，那如果非常大的时候哦，那建议就一定要哦用那个 range。OK，所以请各位哦试试看，就是说呢，把那个上个礼拜的这个还原这个格式化日期哦，因为上礼拜我们最后是讲到格式化日期那。还原格式部分的话，实际上概念跟这个上个礼拜差不多了哈、哦，就是这一段哦。那我这一段先把它注解哈、哦，就是哪一列到哪一列，第二列到第32列，哪一栏到哪一栏，第一栏到第12栏，那里面都做一件事情啊、哦，就做这一件事情。OK 哈、哦，不过了哈、哦，当然我记得好像在云端上面哈、哦，我这边其实是已经有那个把程式放在云端的第14页哈、哦，那有同学就说老师为什么这边是白色的？有没有发现？同学就有问一个，这个是白色的底，那这个是没有颜色的底，那到底哪一个才是对的？其实两个都对啦，只是说哪一个比较正确。哦，那当然呢，跟各位讲一下，其实你如果这样看，比如我把这边呢、哦、用什么呢？用白色的底啊，其实。你会有感觉哪里不一样吗？其实好像没有，有没有？但实际上哦，它还是有差别的，就有点像是哦，你在那个常用里面这边有油漆桶，油漆桶这个白色哦，跟无铁板就是不一样，所以哦，特别注意哦，我们 RGB 哈、哦、里面的刮胡里面都225哦，那就白色，那 XLNON 是无铁板，哦，不过啦，跟各位讲，目前哈、哦、在这一题来看。好像看不出来，但是在别的题目哦，尤其是有框线的状况哦，哎，就会有一点点差异啦。所以其实说真的啊，比较正确的哦，应该是没有颜色才对。所以后来我在云端上有把这个颜色哦，白色哦，改成没有颜色。那没有颜色以后哦，你们可能要习惯一下，在那个 Excel 里面VBA 哈、哦，它没有不是只有 None，它前面一定要多一个 XL 哦。哦，啊，就打一个 none 就是没有，这样的话意思说就是没有颜色，那就是跟刚刚这边看到的是无填满，道理是一模一样的，哦啊，其实两个最后看起来其实好像其实没什么差别，但是比较精确一点的哦，所以我们当然追求精确的话，那你就记那个 XL none 会比较 OK，好，所以请各位试着把那个上个礼拜的日期时间哈函数部分。打开哦，那把它稍微再做个复习好了哈、哦。OK，好、哦、试试看，就是 VBA 哈、哦，我们又再增加一个还原格式哈、哦。那里面的话，当然我有在讲，就是说，如果你以后要希望执行的效率变好的话，那我是建议哦，可以把那个 sales 改成用 range 哦。那不过有个前提，就是说它一定要是连续的才叫 range。哦，连续的哦才是范围哦。如果不连续，有同学说老师，那如果不连续，那不连续就没办法。OK，不连续的话，你可能还是要找出几，比如说它可能分成两个范围，没关系，两个范围至少比一个一个的储存格还是快了。所以你就找第一个范围啊、哦，先把它恢复，第二个范围再把它恢复，至少会比你那个储存格一个一个一个的一个跑哦，效率绝对会来得快很多。OK，所以这个可能也要有一个概念哈、哦，就是如何去控制那个 Excel 里面的储存格跟范围。OK，好、哦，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一下哈、哦。那随时有问题啊、哦，当然可以这个哈、哦，可以再提出来啊、哦。另外的话，当然如果说有一些相关的那个，比如说哪个地方还是不太懂。随时可以，像上礼拜同学就有提到那个
为什么我在云端上面放的是 Excel 那 OK 哈、哦，那这个当然，主要我刚刚有提这个差一点的、啊、哈、哦。那至于就是说，如果你们在实作上面呢、啊，比如说遇到一些状况哈、哦，欢迎可以随时提出来。好、哦，那以后啦，反正字的颜色，哦，那以后就是缝点 color 了，大概就可以把储存格的字的颜色，那颜色以后记得哦，如果在 VBA 呢，就记得 RGB 就够了，哦，RGB 哦，RGB 其实就可以哦，帮你把颜色做变更，OK，所以啊，以后在 VBA，如果人家问你说，哎，怎么设定颜色，你就记 RGB，那颜色的话就给它，OK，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随时哦变换那个色彩了，OK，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哦。那待会好像还有一个地方，就是最后这个其实做出来就已经还蛮不错的，礼拜六、礼拜天都可以格式。但是最后就有同学哦，还这个也是后来同学问的问题，就说老师这个年历还蛮好的，而且蛮方便的，但是有个缺点，就是说如果我要记录东西的话，我没地方可以 储存资料，好像除非你用注解啦。有没有按右键，它好像可以插入那个注解，可是注解毕竟好，插入那个注解，但毕竟那个注解好像有点麻烦哦，所以后来就有同学说，老师那可不有没有什么方式哦，可以在每一列的下方增加一个空白列，哦，这个好像也蛮多同学常常会遇到，就是说我希望在原来的资料的底下，哦，快速的插入一个空白列。那当然了，如果你要快速插入一个空白列的话，想要用除法炼钢的方式，有没有什么除法炼钢的方式？如果没有的话，那如果我想说用那个什么，用程式来写，那有没有办法快一点？然后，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说，突然有同学说，老师，我工作上刚好颠倒，工作上很多时候是每一列的下方都有一个空白列。那我希望快速的把它删除的话，那怎么做？所以待会的话，我们就要延伸来讲，如何快速的插入空白列，第二个如何快速的删除空白列，两个了，那当然呢，这个部分呢，只要再学会一个物件叫做列物件，就 rows，rows 的话就是我们就可以选取某一列。某一页如果要插入一列，就点音色的方法。那如果要删除，就点 delete。OK，那只是说你要插入的时候要放对位置啊，删也要删对位置。OK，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待会再来看这个部分哦。